苦战十四天，志愿军在上甘岭面临怎样的艰难？一个苹果的背后有着怎样的曲折和感人？面对敌人的疯狂，志愿军如何展开绝地反击？金领元旗为您解密。大家好，欢迎收看江西卫视金领元旗，我是焕之，我们的节目正在金视频 APP 上同步直播。1952年10月20号深夜，位于朝鲜道德洞的志愿军第十五军军部里，气氛格外凝重。时任志愿军第十五军军长秦基伟手里紧紧攥着一份战报，当时的他眉头紧锁，久久地陷入沉默之中。为什么呢？因为经过七天七夜的反复争夺，上甘岭阵地虽然还在我志愿军手中，但是在所谓联合国军的狂轰滥炸之下，坚守阵地的志愿军第45师已经连一个完整建制的营都拿不出来了，伤亡太大呀，这仗还怎么打呀？面对生死考验，秦基伟苦苦思考着新的作战方案。那么他想到了什么方案呢？坑道战。从大的方面来看，坑道战可以说就是地道战，但是在朝鲜战场，志愿军将坑道战发挥到了极致。您来看，志愿军的坑道主阵地没有修在对敌的正面，而是修在反斜面，这样一来，敌军的直射火力就成了摆设，大规模的轰炸以及驱射火力也存在很多死角。长大就决定一个部队能不能生存，你要光都是一个山上去一个营修一个，有了坑道有一个板就行了。这样一来，志愿军转入坑道战，伤亡立马就大幅降低了。但是我们说敌人也不是傻子，面对我军调整作战方式，他们也换手段了，先是用烟熏火烧甚至释放毒气把志愿军战士逼在坑道里，接着呢，调整火力，切断坑道的补给线，一时之间，转入坑道坚守的志愿军就面临着弹尽粮绝、滴水无存的巨大考验。转入坑道斗争坚固到什么程度呢？人们经常说，人们的生存条件是空气、阳光、水，那个坑道里这三条都缺少，缺少空气，没有阳光，没有水。因为缺水，战士们嘴唇干裂了，有的战士甚至出现了虚脱，怎么办？嘴唇干裂，战士们就把牙膏抹在嘴唇上，实在太渴了，有的战士就趴在坑壁上舔那一块块还有点湿气儿的岩石，最后实在渴不过去了，只能喝自己的尿液。在坑道里面，上面是敌人，周围都是包围起来了，我们也出不来，外面的人又进不去，所以最困难的没有水喝，如果说留有一杯尿，都多久和几个战友。可以说当时条件的残酷已经到了无以复加的程度，而就是在这种情况之下，出现了一个感人至深的故事。老电影《上甘岭》啊，很多朋友都看过，在这部电影里呢，有这样一个片段。送来了多少？两个。指导员，留给能打仗的同志们吧，坚持斗争靠他们呢，我们躺在这里什么也不能干，已经是对不起党了。当时啊，因为苹果太珍贵了，谁也没好意思先吃，最后还是连长带头，一人一小口才把这苹果给吃掉了。这是真事儿吗？我告诉您，这事儿千真万确。介绍一下，他叫张继发，他就是电影里连长的原型。我说同志们，咱们从昨天晚上打上阵地来，到现在敌人几十次的冲锋，都被我们把他打下去了。我们现在这么多人，人家一个苹果都消灭不掉，大家都得吃。我们八个人整整的转了三圈，才把这么大个苹果吃完。那么当时张继发从哪儿拿到的苹果呢？还得回到当年呢。上甘岭战役打了半个月，阵地的补给线断了很多天，军长秦基伟急得不行不行的。可是在敌人的封锁之下，水不好往里送，怎么办？
当时十五军的领导就凑钱从平壤采购了一批苹果，但是因为敌人封锁太严密，送补给的战士全都倒在了途中路上。而您再来看这个，这是时任志愿军第十五军第四十五师宣传科副科长李明天从朝鲜带回的一张简报，一张油印报纸，至今珍藏了七十多年。这张报纸就最早报道了一个苹果的故事。火线运输员刘明生在向前线运送弹药的途中捡到一个苹果，交给了坚持坑道斗争的七连连长张继发，这就是那个苹果的来历。而就是这个苹果，不仅让我们看到了一段志愿军的英雄传奇，更让全世界看到了中国人的坚强意志。这里给您介绍一位英雄人物，他的名字叫王廷义。上甘岭战役之时，王廷义任第四十五师山炮营三连连长，当时他的任务是率领山炮连保护597.9高地的主坑道口。敌人在山上，我们步兵在坑道里边，你这坑道口怎么保护啊？敌人白天都要下来想玩炸你的坑道口，敌人往外拿了炸药包跑到这831，我们一大炮他跑回去了。为了保证坑道口不被敌人破坏掉，当时王廷义他们的每门山炮每天都要发射上百发的炮弹。最后我们的炮打到什么程度呢？它就没有缓冲了，原来有缓冲，打一蹦它就自己上去了，最后打到蹦它不上去了，最后人物都推上去。棒棒炮啊，我们拆的时候啊没有药了，总得扔到那儿了，没有用了，就是废铁了。再说一个英雄团队，我志愿军第十五军第134团三营八连，当时八连的任务是坚守上甘岭597.9高地一号坑道，也就是整个上甘岭战场的最前线，所以当时这里的战斗也最为惨烈。惨烈到什么程度呢？这么说吧，八连战前的原班人马打到最后只剩下连长李宝成、指导员王土根和一名通信员，这期间十五军陆续派员补充，补进来的也算八连，路上牺牲的不算，进入一号坑道作战的先后有300-400名指战员，而所有这些人活着走出来的只有8个人。这是一个数据，还有几个数据您绝对难以想象。来看这里，这是中国国家博物馆收藏的从上甘岭阵地上带回来的一铲土，看到没有，里头全是弹片的。有人曾经随手抓了一把数过，一把土里竟然扒出了32个弹片。再看这个，这是原八连连长李宝成从一号坑道边上拔出的一截树干，看到没有，不到1米的树干上密密麻麻地嵌着100多颗弹头和炮弹片，这节树干被保存在了中国人民革命军事博物馆。还有，在上甘岭战役打响的第6天，八连将一面崭新的战旗带上了高地，每成功反击一次，战旗就插在阵地上一次，于是一次次子弹穿弹片崩，这面不到2平方米的战旗上布满了381个焦糊的弹孔。通过这些数据，你去想象一下当时上甘岭战役得是一个什么样子。但是我们说，敌人的枪炮、敌人的恐吓是不可能让中国人屈服的。还说八连，当年来自16个建制单位的战士组成的八连，在坚守坑道的14个昼夜中，先后组织班、排、连级规模的反击，达到90多次，小规模出击12次，歼敌1700多人。其中在上甘岭战役第12天，他们发动夜袭，还炸掉了9号阵地2座地堡，为巩固597.9高地做出了极其重要的贡献。而也正因为如此，战役结束之后，八连荣获上甘岭特工八连的荣誉称号。那么，我志愿军第四十五师以如此沉重的代价坚守597.9高地，目的是什么呢？告诉你，第四十五师苦撑苦熬半个月，是在等待一个重要的转机。那天就在上甘岭战役陷入焦灼之时，几公里外的武胜山北面，我志愿军一支队伍正在匆匆行进。这是哪支部队呢？志愿军第3兵团的12军，他们正奉命赶往上甘岭作为战役预备队。介绍一下，
志愿军第十二军是一支英勇善战、战功卓著且具有光荣传统的部队，在解放战争时期，他可是刘邓大军的主力之一啊。进入朝鲜战场之后，在第五次战役中，那也是表现得相当出色。他们的行动标志着上甘岭战役的转机开始出现了。1952年10月30日夜晚，当时针指向21点，志愿军第45师师长崔建功一声令下，百余门火炮即刻发出怒吼，拉开了上甘岭第三阶段作战反击的大幕。当时啊，以美国为首的联合国军在占领上甘岭597.9高地表面阵地的十多天里，昼夜不停地修筑地堡，大大小小修建了70多个火力点。南朝鲜军第二师接防之后，又投入了4个连重兵把守，以各种轻重火力对志愿军可能实施的突击方位进行了密集的火力控制。必须说，敌人的严密布防给我志愿军的确制造了极大的困难。当时率先反攻上甘岭597.9高地的志愿军是哪支部队呢？志愿军第45师6连。这个六连你可能不熟悉，但是说一个名字，英雄黄继光，您肯定知道吧？黄继光就是六连的，因为黄继光的英雄事迹，他所在的班被命名为黄继光班。上甘岭反击战开始的时候，黄继光班班长是刚补充进来的吕慕祥，而吕慕祥的勇敢绝不亚于黄继光。说当时战斗开始，六连二排一直冲在前面，可是因为敌人火力实在太猛，二排伤亡很大。二排打得异常艰苦，在冲击到这个50米的时候，只剩下吕慕祥一个人。可这个时候，敌人地堡的机枪还在扫射。再说当时的吕慕祥，他拼尽最后一丝力量，用身体紧紧贴住地堡，猛地拉着了爆破筒。一声巨响之后，年仅23岁的吕慕祥与敌人同归于尽。这就是我们最可爱的人，不怕牺牲，是每一个志愿军战士的本色。再看这个，这是中国人民志愿军司令部政治部1952年12月25日签发的一份立功证书，上面写着，林炳远同志在上甘岭作战中创立功绩，业经批准，即特等功一次。林炳远是谁呀？他又有着怎样的英雄传奇呢？咱们下节说。一张老照片记录了一段怎样感人的故事，面对敌人的疯狂炮火，小兵群战法创造了怎样的神奇，而新兵蛋子胡修道又如何成为一级英雄？血雨上甘岭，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正在为您解密。认识一下，他就是在上甘岭立下特等功的战斗英雄林炳远。他有着怎样的英雄故事呢？当时林炳远本来是负责开辟前进通道的爆破手，可是因为战斗需要，他和其他3名战友被安排去守2号阵地了。我们这个主角他坑道出来前沿去嘛，一出坑道飞机轰炸，炸弹炸，咱们俩3个都出不去了，是不是？我还差1-2步我没出不去，砸那个战崩地的石头连土就下来把我埋了，他把我挖出来了，到了要不得多长时间了啊，这我的心呢，不是班长他们都出去了，我还没出去，实际上是班长他们那3个都牺牲了。这是林炳远第一次走上战场，可是他万万没想到，第一次上战场就面临着他要一个人独自坚守597.9高地的2号阵地，能守得住吗？当时林炳远只有一个念头，那就是为班长和牺牲的战友报仇。好，你看敌人被马的往上挡，身体就有点爬。我刚一准备投手榴弹，那马班长就来了。马班长他是个老兵，他的美国规矩呢，你连长是张耀武招，你打近战，他就成了个草包，没得放近战打。这马班长的指挥下，打掉了敌人3次。就这样，虽然是第一次上战场，可是林炳远凭着他的机智、勇敢和顽强，在2号阵地守了5天，消灭了1个多连的敌人呢，成为了全师有名的孤胆英雄。再看这个，这是志愿军第15军后勤监护工兵1连副排长胡富生保留至今的一张珍贵照片，
1952年10月29日，志愿军第十五军大反击开始前，专门从后勤部队抽调38人到一线阵地编入7连1排投入战斗。这就是当时38名战友上前线之前留下的最后一张合影。他们的任务就是反击5、9、7阵，就靠近7号阵地，全连打只剩下3个人，副排长带着一个班，一直打到敌人纵深里面去了。这里呢，敌人这个营指挥所用敌人的子弹，用敌人的枪，坚持战斗一整天，全部牺牲。牺牲以前，他在旁边上用刺刀，他刻下了“中国人民志愿军在此”。胡福生说，这30多位战友的姓名，当时他没有记全，但是他们的英勇事迹，他终身难忘。他们是值得我们敬仰的战友，值得敬仰的英烈。这就是当年的上甘岭战役，我英勇的志愿军前赴后继，不怕牺牲，挫败了所谓联合国军的一次又一次反攻，也让叫嚣一时的美国人范弗里特终于见识到了中国人民志愿军的英勇顽强。但是这个时候的范弗里特仍然不甘心失败啊，因为他坚定地认为，只要金化攻势能在上甘岭打开突破口，就能在志愿军防御正面钉入一颗钉子。居高临下鸟瞰周围10多公里的志愿军防线，这将为他们在谈判桌上大大的增加谈判筹码。所以范弗里特再次调集兵力，准备对坚守上甘岭的我志愿军发动攻击。但是在这个时候，我志愿军防守上甘岭的部队换防了，志愿军第12军第31师第91团接替了志愿军第15军第45师第135团的防御任务，由他们接续坚守597.9高地。范弗里特没有想到志愿军换防了，对付他的战术也变了。第91团团长李长生根据此前金城正面防御的经验，决定采用小兵群战术来对付敌人的羊群战术。小兵群也叫量敌用兵，团长决定他这个团有9个步兵连，每个连是一作为一个梯队，每个连上去打一天，不管伤亡大小都下来，下来以后连长、2个排长再加几个班长留下给新上阵地的连传授经验当顾问。结果怎么样呢？上甘岭战役第20天早上8点，疯狂的炮火打破了上甘岭清晨的宁静，弹雨在志愿军阵地整整落了2个小时。10点，美军第70-31团、美空降187团、南朝鲜军第9师第30团各以1个营的兵力向597.9高地发起了猛烈进攻。我志愿军91团8连的战士们依托阵地，采取打近不打远、打多不打少、以一当百的小兵群战法，和敌人展开了斗智斗勇。蔡兴海时任4班副班长，对接防上甘岭597.9高地第一天的战斗情形至今记忆犹新。我们这个班59799号阵地，9号阵地是5979高地的门户或者是兵长，那天进攻5979啊，是5个营啊，守这个阵地是我们91团的8连，还有86团的1个连，打退敌人1个排，7次进攻，前面敌人按上级计算了，说1500来人。蔡兴海在班长负伤之后，带领全班8名战士坚守在597.9高地主峰前沿的9号阵地。他创造性的采用了打空炸的战法，对来犯之敌进行了大量杀伤。手榴弹打空炸，就是要沉着气儿，要弹量要大。手榴弹不是5秒钟就要爆炸吗？这个一拉，还冒着青烟，在头上一转，大概就是1-2秒钟。这个手榴爆炸。凌空的地面大概2-3米、30米爆炸，弹片落到地面上杀伤他。来看这个，这是1952年12月6日的《人民日报》，报纸以“志愿军某部在上甘岭创光辉战例”为标题，记录了蔡兴海和战友们的英雄事迹。新华社《朝鲜金化前线五日电》：中国人民志愿军某部第4班用勇敢精神和优越指挥相结合的战法，创造了仅以轻伤3名的代价，获得歼敌近400名的光辉战例。因此，该班已被荣记集体2等功1次。指挥这次战斗的副班长蔡兴海被志愿军总部记特等功，授予2级英雄称号。这一天，
八连与敌生死搏斗七小时，击退敌人四十多次冲击，歼敌近千人呢、啊。按照既定战术，八连之后，九十一团其他连队陆续投入战斗，而谁也没有想到，当五连接手高地的时候，一个叫胡修道的新战士、新兵蛋子呀，竟然又创造了奇迹。怎么回事呢？当时啊，原本胡修道和另一个新战士叫滕土生守三号阵地，忽然临近的十号阵地来人说，那里只剩一名负伤的战士了，阵地岌岌可危。于是排长郭三蛋就带着他俩去了十号阵地，可是没想到刚到十号阵地，排长就被敌军的炮弹弹片击中牺牲了。而在随后的激烈战斗中，滕土生也因为腿部负伤下了阵地，此时阵地上只剩下了胡修道一人。胡修道他就把这个手雷啊、手榴弹啊、机关枪啊、冲锋枪啊，他摆在这摆好，看着敌人从哪个上来了，靠近哪边，他就用哪边的枪来打他。他用这个办法呢，就把敌人挡住了。就这样，胡修道不断在三号阵地和十号阵地之间往返。武器打坏了，子弹打光了，他就捡起牺牲战友手中的武器继续战斗。两个阵地来回打，哪里有哪个阵地是军人伤员多，就在哪个地方。我从拂晓开始打到下午黄昏，激烈的战斗结束。我们那一天就敌人集中啊，五个多营兵的进攻，先后打退敌人四十一支的进攻，就是光是我一个人。就消灭了280余名敌人，奇迹呀、啊！当时21岁的胡修道，第一次走上战场，就创下了老兵都难以做到的非凡战绩，因此他被志愿军总部授予一级英雄称号，即特等功，还被授予了朝鲜民主主义人民共和国英雄称号，以及被授予一级国旗勋章金星奖章。事实上，在上甘岭战场上，这样的故事还有很多很多呀。而正是这些最可爱的人，以坚强的意志，以不怕牺牲的勇敢，以顽强的斗志，告诉来犯之敌，不管摆在我们面前的困难有多大，中国人永远压不垮。双方争夺43天，联合国军方面是投入了3个多师，6万多人。另外是300门大炮，近200辆坦克，3000架次飞机，发射炮弹是191万发，投掷炸弹是5000余枚。但是他们得到的结果，当时美国的《纽约时报》的报道标题是：“金化攻势收效甚微，损失让联合国军惊愕。”最终，在英勇的志愿军面前，美国人不得不低下他们原本高傲的头。1953年7月27日，美国人不得不重新回到谈判桌前，朝鲜停战协议在板门店正式签字。签字之后，时任联合江西卫视经典传奇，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您不仅可以观看往期精彩节目视频，还可以参加各种线上线下的活动。咱们下期节目再见。